能源转型，光电成为重要的绿电来源。但是当农田、渔温、皮塘全都变成了光电基地，农电共生、渔电共生竟然成为地方的灾难吗？从七股到彰滨，西海岸整片太阳能电板，从云林到台南，优质农地不如光电利益。周五晚间八点，南部开讲，自己的绿电能自己种吗？农业光电如何共生？